党的代表大会，对，为什么那么重要呢？就是说，你如果没有人民代表大会给你盖党的代表大会给你盖这个章的话，你就是一个篡权者。那中国共产党他的这个最高领导人的选择，我们看不到他有任何规则。是中共体制的一个很大的秘密，就是他有这个合法性赤字，啊，他面对他内部的精英有一个合法性赤字，就是说，你习近平可以做，那胡春华也可以做。他如果有这个能耐，他如果能搞倒你，他就可以做啊。那越亲密的同志，越是他危险性大的敌人，越是他和他一起共享权力，这个他的政治局常委同事就越是对他有威胁啊。这也是当年邓小平在周恩来晚年、毛泽东晚年对周恩来讲的一句话，对，说你因为对习主席最近，说你要更应该要约束自己啊。中共这样的政权，那么他呢不接受民主制度，那么因此呢，掌权的人，包括这个掌权这个党，都是没有合法性的。您说接下来其实你想解答的都是自己的困惑，那我觉得你应该梳理一下，就是如果我们今天再回头看你这几十年做的研究，你最想解决的困惑是什么？从现实来说，当然就是想回答，那么中国在毛死以后，本来是一个有生机、有希望的这么一个发展的态势，这么一个年代。为什么这个年代它的结尾是一个血腥的镇压？那么这是最开始的一个想寻求的一个对现实当中的这个困惑，寻求对这个解答。当然，我个人从当年读书也总有一种癖好吧，啊，这种癖好就是不断的希望往抽象的层次去追寻。这个在大学期间，我对学新闻之所以不太满意，就是老是逃课，就是新闻里面抽象的东西很少，都是具象的。我个人的才能不善于掌握具象的东西呢，那自己就慢慢的就往抽象那个方面去偏。那个时候我是读哲学的东西更多，所以这样的我在这个寻求这个答案当中呢，我想肯定找到的东西，我是希望把它上升到更抽象的层次这过去马克思主义这套东西讲规律性的东西，那我们现在不一定讲规律性的东西，就是说有些东西它可能就是说不是某一个偶然因素出现才导致这个样子你比如说，那么1989年，即使赵紫阳不去朝鲜了1989年即使不是李鹏在那里甚至1989年，甚至不是邓小平在那里，那么中共这个体制在面临着这样一个自由化的市场化的变革的时候，它会什么样子那不是在中国这一环境下又会是什么样子？就是这个思考总是这样的了，就是说，当你面对一个具体的问题的时候，你可能首先这个寻求一个具体的答案，就像一个小学生，对，1+1等于2，但1+1等于2后面有很大的学问什么素数什么什么等等这些东西，那多了那我们作为一个学习者，开始是知道1+1等于2，那当然你就如果要成为一个数学家，你就会不断的知道背后有各种各样的更抽象、更普遍这样的一些东西了。所以呢，这个一旦进入学习那没有一个老师会跟你讲说，我就来给你解答这个问题，是吧？那去学习政治学会受多方面的训练。当时我在普林斯顿读政治学的时候，是说每个人至少要有3个专业吧。那当然美国的每个大学，它对这种小的专业的区分也是不一样的大的区分呢，就是在整个政治学里，美国就是这个美国政治当然是居首位的，教美国政治教授也最多，那这个队伍最庞大，然后就是其实可能差不多庞大的队伍，甚至有时候还更大一点，
就是比较政治，因为他就是美国之外各国政治对他来讲都属于这个行当，还有就是国际政治，然后就是政治理论，政治理论这一块是非常小的，实际上，那当然你像在普林斯顿的话，它还有行政管理和这个公共事务这样，因为它普林斯顿大学还有一个威尔逊学院。是专门培养公共事务的，很多教授是两边兼职的，政治系和那边兼职的。后来还发展出，比如说这个方法论，专门研究，有的人是用这种定性的方法论，但是随着定量研究方法的发展，那么专门研究方法论的学者也开始有一些。那么在比较政治理论这里边，那中国只是世界上将近200个国家之一，当然中国是一个大国。那么中国不仅是一个大国呢。在我进去学习比较政治的时候，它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国家，那时候苏联也已经垮台了，共产主义这个所谓世界共产主义已经垮台，这个词儿我之所以用起来有点犹豫，就是你听这个词儿，我们中国就不属于世界了，对，世界共产主义都垮台了，中国还是共产主义，那中国在哪呢？一枝独秀，对，所以我有时候讲世界共产主义垮台这个词儿，我就老犹豫，在这个里边呢，就是我是开始是很想，当然自然而然肯定是学习中国政治，就是比较政治这个。那比较政治这里边，当然其实关于中国政治的研究，在比较政治里面是相当弱的。那自从开始学这个东西，我就不断的讲，我说你不要说中国是个大国也不要说中国的这个比较特殊。那在我们比较政治里面学的比较普遍性的东西。任何别的国家都可以来借鉴的东西，中国几乎什么都没有，关于中国研究的什么都没有。那你要说越南，它也是共产主义国家那么它也当然是一个亚洲国家，而且它当然体量比中国小多了。但是关于越南政治的研究，那至少我知道关于越南农民的研究，有成果是这个普遍性的，大家只要读农民研究就要读它的。我说那中国的农民是全世界农民最多的，没有听说关于中国农民的一项研究，就是只要你研究农民，不管是研究非洲的农民，还是研究拉丁美洲的农民，都要来读中国这个东西。至少在我学习的年代没有这样的成果。后来有了也是大饥荒。对，大饥荒是实证性的，是实证性的。对，比如说拉丁美洲那些国家都不大，你要讲政治经济地缘政治。他们都不是像中国这么重要，但是我们也读他们的东西，都很多。到了后来还读，比如说那肯尼亚，对，非洲的一个国家，关于那里的某一项研究，就是一个经典性的研究。这个就让我思考，就是说，我们对中国的这样一个理解，经常是难以和整个人类对人类知识的这样一个理解、人类经历的理解、人类处境的理解没法对话。对，或者你说一句话，你说的这是什么呀？对，我们这讨论的，比如说是高中的问题，你一个小学生进来瞎插嘴那感觉，那这个是，不仅是中国人自己对于中国的认识和理解没有办法和国际上对于人类的普遍的这样一个知识处境，这个了解和理解没办法对话，这就是西方学者。那我在美国学的这个关于中国的研究，都是西方学者做出来的，他也没有办法或者是很难在一个高度上抽象层次上、理论高度上和这个其他国家的相关研究上来对话。这个呢，就确实让我觉得成为一个新的知识的困惑。我想那这个问题在哪里？其实我想。随着这个研究的深入呢，那我还有更多的这样的知识上的困惑，比如说这个困惑是我自己发现的，当我和西方学者聊起来这个时候，他们马上都说，真的是这样子啊？是这样子吗？那这个困惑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今天讨论中国的事情，哪怕你是一个民族主义者哪怕你是一个推崇中国文化的人，最后你讨论的概念基本上都是用西方的概念。对，我们今天很少有人，至少在公共讨论中，也许新儒家曾经尝试用一点，但是他们的东西没有能够变成公共语言啊。那么大家今天来讨论中国的
政治的时候，不会说用人啊，一个单人一个二，对，两人的。孔夫子讲的仁义礼智信的这个，没有人用仁义礼智信这些概念来讨论中国政治的发展、中国政治的结构啊、中国权力的运行啊、中国那么整个这个社会的政治层面的东西，大家都不用这些东西了。而且中国传统上，基本上中国的所谓文章传统啊，从孔夫子啊、孟子啊、老子、庄子，当然是更个体化一点。但是大多数的主流的这些文章家啊，孔孟墨子，到后来啊不用讲了，对，汉代的贾谊啊，这个唐代的韩愈啊，一直到后边都是讨论政治问题的。这么丰富的政治问题的这样一个讨论的文献，今天给我们留下了什么东西呢？没有，我们不知道。对，这好像就是一点古文了，你学点古文了就是这个东西了啊。那些概念都和我们的生活好像不搭嘎了。这个东西其实也给我一个很大的困惑。当我把这个困惑向这个西方人的这个同事提出来的时候，他们说是这样的吗？那我们不了解中国，那我很难想象任何其他一个民族啊，有几千年的这样一个文化传统啊，完全不用他自己的概念来讨论问题了。这个对我来说也是我作为一个中国人的一个困惑啊。我想我学习呢是想把我们作为中国人他独有的一些文化也好、概念也好、理解也好，那么甚至这个思维方法也好，那么和这个人类的特别是现代以来工业革命以来，以欧洲为主流的然后上溯到希腊、罗马这样一个这个文明传统，就相互能够对话那我就是希望就是说打通这个对话。至少在我自己内心有这个对话然后过去中国，今天中国也这样的了。一说哪个学者了不起，就说学贯中西，我觉得这是一种傲慢了，你不可能贯了，这个贯是贯通，对。那我是想就是说，至少说我学沾中西吧，我沾点吧，各都沾一点，沾了干嘛呢？不是要沾光显示我说什么都懂一点，这是我作为一个中国人，我又作为一个人类，这两层困惑就叠加在一起嘛，所以就做这样的东西。那么这样的话，基本上我后来做政治学研究呢，也是沿着这么一个路子了。那么做的乱七八糟的东西就不讲了，因为我这个人就是做东西东一榔头西一棒槌，兴趣很广泛。我当初去读这个 PhD 的时候，读博士的时候，这个我觉得我说，哎呀，我对任何一个读了博士的人都非常敬佩。那不管是他学问如何。就是说，他能这好几年不干别的事儿，就读下来了。对，就这一件事儿很小的一件事儿，对，是5年、8年、10年我是光这一条我就非常敬佩他们，这个有恒心，有韧劲我以前我们新闻工作者的特点就在这上午搞这么一个题目，下午又不知道搞什么题目去了，是吧？这个那个当初可能我选择新闻工作也和我这种。兴趣广泛，容易转移，也许可能有这个背后是有这个原因吧。那么不讲那些零碎的做的东西吧，这是那当一个学者，可能我最主要的就是2本英文的专著嘛这2本专著我简单讲，就是说它都是对我刚才这些困惑的解答。这个研究党代会，其实我的真正的兴趣不在于这个党代会本身。他每天怎么开会什么之类的，对那些人是谁，当然是一个初级的一个兴趣了，但是我为什么要研究这个一个连橡皮图章都算不上的这么一个东西那我就是提出的问题就是说，这个东西明明不重要，对，所有就是他做的决定都是人家已经决定好了，让他做他就做了他就到这儿来行礼如仪，把这东西接受了这是第一层困惑，他为什么还存在？他要这个东西干嘛？共产党要这个东西干嘛？然后再下一步追问就是说，共产党也知道它不重要但是呢，为什么总是把它说的那么重要？对，这个，所以这2层这个困惑就让我想，这背后是不是有存在着理解中共这个制度的某种深层的东西？那最后当然就是抽象到理论的层次，
我最后解答就是一个叫做合法性赤字。就是像中共这样的政权，那么他呢不接受民主制度，那么因此呢，掌权的人，包括这个掌权的这个党，都是没有合法性的。这个当然和我们中文的概念有问题啊。那个一讲合法性，大家就说，好像你在生活中是不是遵守法律？这个完全是两个概念。台湾是把它译为正当性啊，那正当性呢，可能就好像更合理一点。那我想中国传统上可能有一个词汇是和这个相对应的，就是天命所在。天命所在。这就是老天都认你了，对，就是这个老天就认你了。那这个合法性赤字呢，就是说，你看为什么传统上有一个天命所在这个概念呢？这个中国古代的皇帝呢，就是说我是老天认的，所以我是天子，我是天的儿子，然后呢，最后上帝就让我来统治这个国家，统治这个世界。那么特别是在改朝换代之际，假如说元代末期吧，那各路农民起义军奋起，那最开始的时候，朱元璋这支队伍绝对不是强的，那这个在长江中上游好几支队伍比他强得多，开始谁也不看好朱元璋，那最后就朱元璋就做了皇帝了，朱元璋就拥有了中国的这整个一个统治权，大家只能解释就是说这是天命所在，所以大家往往在这种情况下还没有做成皇帝的时候，大家都在找说哪一个是真命天子这以至于港台的语言最后把这个概念都用到找对象里了。你面临着好几个可选择的对象，对，到底哪个是真命天子，你最后会选择哪一个呀？那么这个呢，说明中国古代的这样一个专制统治，它是依靠说关于上天的这一套解说来合法化自己的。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合法化？这个当然是等我把中共的这个东西了解了以后呢，我觉得我也能够解释这个东西了。那民主制度，大家对它有很多的批评它治理能力可能比较弱，它带来各种各样的这样一个混乱，带来各种各样的这样一个不足。但是大家不知道民主制度到底是要解决什么东西。其实，在民主制度下生活的人，大家是了解的。当然呢，随着民主制度的发展，大家对它要求越来越多那么在中国呢，大家基本上不知道民主制度到底是要解决什么问题。民主制度最初就是要解决一个问题，就是解决谁来当这个统治者，谁来做这个领导人，或者是用民主制度的语言，谁来做立法者大家都根据一个规则来生活。这个规则是谁制定的那么然后这个规则通过民主立法出来了以后，那么执行的这个人，为什么这个人就有这个执行的权利其实就是要解决这个中国话就是天命问题这个天命变成了民命谁得到选票多，谁就有了这个天命那么它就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一旦被选上以后，那我就有这个合法性谁也不能质疑我说这个我在过程中做的可能不够好当然呢，民主制度下也有一套规则总统出了大问题可以弹劾等等。但是总而言之，在这比如说美国吧，选上了总统这4年里，我不用担心说明天副总统把我干掉了，对，他又做总统了，对，完全不用担心这个东西包括这个你的周边再有这个性格魅力的人再有威望的人，在这4年里对我是不会有危害的。你要有危害，那你要做各种各样的动作去动员民意也好，你要为下一次选举做准备，你不想来抢我的位置。这个就是说没有合法性赤字我这个合法性的这个是足足的那么你得了51%的选票也好，甚至像 Trump 的第一个任期他可能对，就总而言之，美国像小布什吧，第一个任期他根本没有得到这个选民票的这个绝对多数，但是呢，根据这套选举规则，他是合法的，他当选了，他就有这个合法性。那么中国共产党这个领导人是怎么来的呢？这个不说别的人了，就看习近平嘛，对吧？
那习近平在没有当上这个领导人以前，也不知道自己能够当上这个领导人，是吧？那么说他在中共的18大上被选举，这谁都知道这是一个笑话，对。那么如果你提另外一个人在那选，那个人也就选上了，对，没有竞争，没有竞争，因此呢，就是没有民主呢，他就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没有这个我下面所统治的人对我有一个认可和授权，我拿到了这个权利，那我这个最高权利是怎么得来的呢？这里边呢，就是说我用的什么方法得来的，我自己知道，但是我也知道，凡是我的政治竞争者，都可以用这个方法拿到这个权利，拿到这个权利，这个就是一个合法性赤字，就是说你拿到了权利，你上来开这么一个会，宣布说我是合法的了，对，所以谁拿到的权利，谁就可以合法，而不是说你因为有了这个合法性的途径，你拿到了权利，最后呢，你每天每日每时，你都担心别的人用同样的方法也来拿你的权利，他只要拿到了，他也是合法的，他马上就把你打成一个臭狗屎，所以这个是不光是一般的威权体制了，或者是专制体制了，那么皇帝那里边就相对就好一点那至少就是说，如果是赵家的天下，是吧？那你不信赵，这里边你这个合法性就大只大多了，所以他基本上不太担心不信赵的人在宫廷内部篡夺。那么如果不是信赵的，那就是把他内部推翻了那就这个实际上赵匡胤自己也是这样上来的，对，他把人家给原来的皇帝，他是大将军这其实也有这个担心。那么赵家内部长子这个如果你可能根本就是一个皇帝的不知道第几个这个妾这个三宫六院的第几个妾生的，你可能就没有多大希望做上这个这个还有一点点规则了。那中国共产党他的这个最高领导人的选择，我们看不到他有任何规则，这个规则都是背后的这种毛泽东用了各种各样的阴谋诡计掌握了军队或者是等等。那么邓小平可以根本连这个位子都没有，就掌握最高权力，那他这个合法性赤字就更大了不在其位不谋其政你们不在这个位子上，你为什么有这么大权力那到了其实一代一代都是如此。那么我总结出来这个中共这个制度的特点呢，它和民主制度相对比，就是说民主制度它是把这个竞争权力的人，这个谁成为决胜者和这个人民的权利这两个东西捏到一起，那由人民投票一次性解决这个政治的这样一个竞争者谁能够成功。那么在共产党里呢，这两个游戏首先是分离的，就是说我们怎么统治老百姓，这是一个游戏然后我们互相之间人怎么样权力斗争谁能够成功，我不会交给老百姓来决定的。那么这个是交给谁来决定呢？那就我们自己瞎斗吧这就无所不用其极吧那么为什么最后要搞一个党代表大会呢？我斗赢了以后，我要盖个章，表示说你看我实际上是合法的我不能做一个草莽皇帝嘛，是吧？所以这个人民代表大会不是人民代表大会，就是党的代表大会对，为什么那么重要呢？就是说你如果没有人民代表大会给你盖党的代表大会给你盖这个章的话，你就是一个篡权者，是吧？那当然非常非常重要，对，我皇帝帽子都戴上了，皇帝的座位都坐上了，那我被看作一个篡权者，那这个代表大会太重要了。它又为什么不重要呢？这个东西就是因为我已经做上了，你必须给我磕头，我已经坐在这儿了，磕头就是了，磕了头我就成了不是篡权者了。那我认为呢，其实中共体制的一个很大的秘密就是它有这个合法性赤字它面对它内部的精英有一个合法性赤字，就是说你习近平可以做，那胡春华也可以做，他如果有这个能耐，他如果能搞倒你，他就可以做。那李克强如果有那个能耐，有这个手段可以搞倒你，他也可以做这个包括当年都是这样子。那这个江泽民胡锦涛，但是每一个都是，连毛泽东也是毛泽东都是这样子。那么所以他就总是不安全，
他和他底下的人这个矛盾，所有的他的同志都是他的潜在的敌人啊。他越亲密的同志，越是他危险性大的敌人，越是他和他一起共享权利，这个他的政治局常委同事就越是对他有威胁啊。这也是当年邓小平在周恩来晚年、毛泽东晚年对周恩来讲的一句话，对，说你因为对习主席最近，说你更应该要约束自己，要时刻警惕自己这个东西。那么再有一个合法性赤字，就是说，那你玩的这套把戏，我们老百姓根本就一点和我们没关系啊，那你凭什么统治我们老百姓啊？那你统治老百姓这个权利又是从哪儿来的啊？你们这帮黑帮斗也好，什么土匪斗也好，你斗赢了，那你是三大王，这个可以。但是你现在要做朝廷了啊，那你凭什么统治我们这个国家呀？那么这个呢，他又搞了什么人民代表大会那一套把戏那么所以我觉得呢，中共这个政权它是不断的处在这样一个合法性危机当中，它是一个持续的合法性危机，在哪一刻都可能发生一个问题别人就把你搞掉了你觉得没，因为你感觉到说没有人可能搞掉你的时候，恰恰你可能是被人搞掉的时候那他永远没有安全感，权力再大也没有安全感这个东西就是我是打一个比方，就是说你这个钱本来就是抢来的偷来的，你如果身上没有钱，谁也不惦记你，对，最后所有抢来偷来的钱都在你身上，那大家都惦记你，是吧？那你觉得任何一个人为什么像就是我在前一段时间一个采访中就是说，那可能最后习近平和彭丽媛都可能斗起来，对这个，那你那个最亲密的人也可能会觊觎你的这个权利和地位。那这个民主制度下，他这个钱财，他非常有权利这个是我从这个银行领出来，是一个合法的一个钱，而且这又是一个法治社会嘛，完全都按照法治的。他当然也不是说完全没有恐惧感，他也有，但是绝对没有这么深刻、这么持久、这么无日无时的都是这样。我觉得基本上这个合法性赤字这个概念呢可以解释共产党高层的很多东西，那也可以解释共产党他对老百姓，他为什么那么怕老百姓？对，老百姓要什么没什么，对，赤手空拳，对，又没有组织哪怕江油那么几个人上街了几千人、几万人上街了，那江油离北京对好几千公里然后几万人、几十万人是你统治下的全中国人的对1%、1/1000、1/10000，对你紧张成那个样子干什么？对你不能用一个和平的方式把这个解决就完了吗？实际上的背后都有这个合法性赤字在作怪他知道就是说我没有统治你的这个理由你没有认可我统治你，对，那因此我给你解决问题你也不认为我解决的会是公正的，不论你真的是公正还是假的公正，你就不可能公正的解决最后我觉得呢这是我曾经做这么一个研究了做这个研究当中是借助了西方的一些概念来和中国的这个现实对话但是呢我是希望对中国的这个对话呢能够穿透现实这样一个表层，然后现实都是历史一层一层积累到今天的那么也是和整个外界因素互动形成的一个结果，能够有一定的穿透力吧对，给你几句讲话的这个，我这讲的可能太啰嗦了。没有，因为我是认真读过您这个《权力的剧场》的中文英文我都读过。谢谢。我而且其实从当时读到现在，其实18大、19大，这些不断的媒体在请教您的，其实都是这个问题。很有意思的就是这么多年，不管是世界分析中国政治的人也好，研究中国政治也好，还有报道中国政治人也好，就其实也花了一些力气。但是就像您说的，研究中国就跟其他国家相比就没法比，就老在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中国特殊，中国制度好像充满了迷雾。其实您就在试图把西方人用西方的方式在思考合法性的时候，他会看程序，他会看这个选举，可是这一套东西在中国根本他就连存在和土壤都没有。其实您就是要告诉大家，不要用西方那一套理论结构去预期现状，所以我觉得这点特别重要。我想就是说
西方的理论呢，它也不仅仅是基于西方的人类实践总结出来的，它有它的通用性，但是要把这个东西拿到一个中国这样一个特殊环境当中呢，中国它是自外于人类，对，我们就讲中国特殊性的话，你就自外于人类了嘛，这人类都有的东西你没有，那么我是想讲就是说，把西方这个概念呢。我不认为西方这个理论概念完全不适用于中国，不认为他们不能解释中国，但是就是说呢，你用西方现代这种思维方式，用你已经得出这个东西是不能这样套到中国去解释的。那中国这个案例有它的特殊性，那这个特殊性呢，不仅可以用西方的理论来解释来理解，那你如果解释透了、理解透了，它会反过来贡献于整个的人类的主流理论。那么这才是我想的。中国和国际这个在知识上、理论上对话，我讲价值，我们应该是，我是想往这个方向去努力。我完全听得懂您在说什么，而且在这个点上很重要的一点，一个跟着的问题，也是因为这么多年一说就是不要用西方的理论套中国，你们西方的思维和你们的社会经验、你们的这个演变经验无法了解中国这个古老的复杂的大国。然后就不让了解了，对，就把这个了解的门关上了，这还不说，然后就变成中国的存在就好像有它自在的合理性，对，这个也是非常有问题的。往前再推一步，就到今天，您作为一个政治学者，您作为一个国际的政治学者，您想如果让整个国际的研究中国问题的人去反思，就是到底出在哪儿这个问题，就是一个简单的，为什么世界老看不懂中国？您的一个答案是什么？这个我想，确实世界看不懂中国呢。关键是这个世界看不懂中国，现在又成了中国的官方话语和民意，来回击世界的一个语言，因为你们看不懂我们。这个问题非常好啊，这个其实击中了我们学界的一个要害，特别是我们国际上研究中国的这个学界的一个要害。我觉得我们这个学界可能回答不了你这个问题。如果能回答这个问题呢，我们整个这个中国研究的水准会大大的提升一层。我呢当然也是，就是说试图想用我的研究来回答这样的问题，就是比如说在中国模式盛行的这样一个年代就是中国在89以后那么一直到前不久特别是在入世的加入世界贸易组织前后，那么中国呢持续的稳定繁荣起来了。那个时候呢，我们大家这个做研究的人就会讲，这西方上千年的这整个这个理论拿到中国都不合适对，这个完全都是和西方的这个从这个不说更这个从柏拉图、亚里士多德以来的我们研究政治的这套东西都不能合拍，好像。那这个其实呢，也就是我写这个另外一本书，写这个全球化政治经济学的这样一个动因了。对，其实这个书呢，我开始是想写一个，就是要理解中国这个经济发展的这样一个政治经济学的这么一个东西。那我就要这个想有一个理论的框架来理解，就是说我是怎么样总体上来理解这个中国的模式的这样一个东西的。那前面在这个做理论研究这个过程当中呢，我就越写越多，等于是把其中的一章就写成了一本书。对，这本书呢，里面大约应该有不超过5页和中国相关，但是我自己这个感觉就是说，它可以解答很多我们关于中国模式中国发展的这样一个疑问吧。那当然，你写东西的人嘛，做学问的人总是要给自己高悬一个目标。这个孙不能至，心向往之吧。这个取发乎上，能得其中就不错了，是吧？就这么一个目标。所以我当时写的时候呢，开始是想理解中国发展这个特点。那最后发现呢，特别是在一个中国已经拥抱全球化的这样一个年代，你是不可能离开全球这样一个发展来理解中国的这样一个发展的。不管你中国如何自外于世界，但是你还不是从
1970年代末开始就向西方开放，那么到了1992年开始，你就全面的拥抱全球化，更不要讲共产党这套东西都是从西方输入的了。对呀，那为什么就是说这些东西明明在实践当中都在进入中国，为什么在概念上在理解上我们不能理解，就是说好像拿着西方的东西就理解不了中国了。这个我想我做这个东西的时候呢，这个从理解中国然后发展到呢，就是说我不能不去理解世界的发展，也就是全球化。全球化这个东西的兴起到底是怎么回事？那么全球化，那我研究下来以后呢，当然全球化也在人类历史上已经不只是第一次了那么公认的至少有2、3次，那么还有各种各样的其他的说法包括认为当年苏联所主导的这样一个从京沪会组织为基础共产主义的半球也是一个叫做 Red Globalization 也有这种说法。那我对这个说法当然有点不太接受了，但是我能接受，比如说最典型的就是19世纪末20世纪初有一轮资本主义全球化。实际上呢，那一轮全球化和对今天我们刚刚过去的这一轮全球化呢，非常具有启示意义，因为这2轮全球化的它的这个基本性质制度意义是差不多的，都是资本主义制度也就是市场制度它在全球扩展的这样一个浪潮。当我们看今天的这个国际政治的发展的时候，那么那一次全球化浪潮之后，紧接着就是第1次世界大战和第2次世界大战包括共产主义的兴起，包括纳粹的兴起。实际上我现在呢今年早一些时候的话，我在日本东京大学做过一个讲演，也在日本的这个西方驻东京使团做过一个讲演，都是同一个题目，但是对美国、加拿大、什么法国这些外交官在东京，我是用英文讲的，然后在东京大学，因为面对中国的这个社群，我是用中文讲的，想用日文讲，没这个本事。对，其实呢，那个就是想从我关于全球化的这个研究当中呢，延展到来理解当今现在这样一个贸易战也好，这个美国政治的变化也好，想它延展到这里来包括俄乌战争的出现等等。那么这个研究是还在做的这个过程当中了。那么这个关于全球化的这个研究呢，我想这个理论上比较复杂其实不复杂在别的地方，就复杂在就是说我们中国人呢，他思考问题固然用的是西方的概念，但是都是被马克思主义重新这个过滤、塑造，甚至是扭曲的这样一个概念，是吧？你比如说，当我们在中文里讲社会主义的时候，那肯定可能咱俩可能理解的是同一个含义，但是我们面对从中国刚来美国的一个朋友，他可能理解的就是另外一个含义那么我们俩理解，比如说社会主义，我们肯定不会说中国是社会主义。绝对不是。对，我们就是用说它是共产主义。对，它是共产党。对，这个中共就是中共。对，它都不是苏共，它就是中共。对，但是我在这里和一些比如说访学的学生、访学的学者还好一些，访学的学生或者企业家们和他们交流的时候，他们就会说我们中国社会主义和西方资本主义什么这个我好像就说那我刚才用这个社会主义这个词和他用的是完全2个意义上的概念那么同一个词不同的人的折射和认知完全是不同的。对，会发现。所以这也是好多年我就说，我们在这个华裔的这些社会科学家应该搞一个新的百科全书，对，就是把这个中文里边和社会公共问题相关的这些概念，把它正本清源社会主义到底是什么含义？对，那么它和共产主义到底有什么区别？那么资本主义到底是什么东西？民主到底是什么东西？这太多了几乎我们日常生活中被共产党这个用过的这些词，都需要重新让它清理一遍，把它给它这个排毒或者套共产党的语言叫拨乱反正，对，回到那个词的原有的含义。对，就是说你拿这个词再去和世界上其他国家的人对话的时候，人都知道你在说什么，而不是说你说的这个东西，对，是指鹿为马
那人家是在说这个鹿人家说马的时候，你以为说的是鹿，因为你指鹿为马嘛，对，但是这个东西就没法对话了，对。很多这个问题都是，刚才因为我们前面咱们俩私下里聊过，就是您说您特别不愿意做启蒙，也特别不愿意做普及常识。其实一个深刻的问题就是，中国现在有很多词汇、词语，这个 narrative 表述已经借用了西方的词，然后西方的学者用他们原有的词在描述一个词。但是中国，我老说有的时候我比较通俗，我说中国所有的东西都图了一层毒，这个毒就把一切公共认知、政治表达、学术表达、公共讨论全洗得有毒，对，臭气熏天。所以您刚才说的这个很重要一点，就是包括在现在的公共讨论，比如说公平，对，在美国社会谈公平，但在欧洲谈公平。对。和中国公平，中国一公平，咱们想的就是什么打土豪分田地，对，马上所有人就说啊，你还敢讲公平？你说公平，你就是左派。对，他们说的左派，对，就是对中国人讨论问题就特别爱用左和右，但是呢，这个左右的理解是一塌糊涂。对，对，所以说回来就是我刚才问您这问题，就是那为什么世界了解不了中国？主要就是这个原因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啊。那么就是这个中国的这个概念呢，它是其实包括你说它是马克思主义概念吧，但是中国这套东西拿来和西方的马克思主义者对话，也有非常非常大的问题。西方的马克思主义者，这就涉及到第二个层次，就是中国的这些概念呢，不仅是被马克思主义这个界定了，被中国共产党界定了的概念和世界的主流概念有区别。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中国呢。概念都是一元的，就是说这个概念就是共产党这解释的含义，那没有第二个含义，是吧？那你如果说社会主义还有第二含义，那么你就是修正主义了，马上就帽子就来了。这个但是在西方呢，它是一个多元的概念，比如包括我们学界，比如说民主有没有定义？有无数个定义，对，无数个定义。那有没有大家相对公认的定义？也有啊，有一个是大家相对公认，但是这个大家相对公认的这样一个定义，可能是非常多的这样一个学者接受的定义，但是每一个学者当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不是要重复它，而是我要指出其中的不足，我要往前走。对，所以这个就是多元的，就是这种可以讲也是两层的多元嘛。一层多元就是说，不同的定义非常多，任何一个学者都出来，我讨论一个问题，我首先定义一下。对，先定义一下。对，这个是，所以这个定义呢就是非常非常多，但是呢有主流定义。那但这个主流定义呢，第二层多元就是这个主流定义也是不断的被大家批评，不断的被大家扩展。我承认这个东西是一个基础，那我在这个基础上讨论问题。那还有另外一层就是说，还有一些人不承认这个是基础，我另外完全重启入道定义一个。那么我觉得中国的讨论呢，通常是不能够适应这样一个语言智力环境。那么，所以你当中国的东西和西方的东西交流的时候，中国的学者吧，那么他们和西方交流的时候呢，你就会觉得他们就是那么武断，他们就是那么就是说决定论，其实你作为一个人，还不要讲作为一个学者，就是说专门讨论这些问题的，你就作为一个一般的人，那你的认知都是从怀疑开始的，那你会接受一些前人教给你的东西，对，但是我相信呢，基本上小孩子接受的东西都是有怀疑的。你比如说那个火，那小孩子妈妈会说这个东西烧人啊，你不要碰。我相信所有的小孩子都曾经试图尝试去碰一下，对，最后碰了一下，发现妈妈讲的是对的，哎呦这一下受不了，从此就不会再碰了。那这就说呢，就是说实际上呢，哪怕你最亲近的人已经告诉你千百年来人类经受过的东西。天生你都有种怀疑，他是不是真的是不是烧人，你就是吓唬我的，我非要碰一下不可。然后呢，这样一个怀疑的精神，其实对每一个人来讲，都是一个本能的东西。人对世界周围环境的好奇，由于这好奇就探知有怀疑然后这样的这人他就有智力的动物。那么作为这个所谓知识分子不是一个高级的一个名称，也不是一个
什么这个了不起的一个阶层。知识分子就是说，在人这个群体当中，他是专门就是说，一天到晚就是在那里想东西，这个进行智力生产。像我们这样在这瞎白话，就是这么一些人。对，这个就是老毛对这种人特别看不起，对，士体对，士体不行，五谷不分，这个等等吧。但是我就是讲，其实，在某种程度上，如果老毛是从平等的角度去贬低知识分子，我是完全接受。我老讲就是说，我不认为一个大学教授比一个农民有什么高明的，大家都是一样的。他会的东西我不会，我会的东西他不会，如此而已啊。但是呢，我这个特点就是说，农民就是分工是种粮食的啊，这供应我们这方面的物质生产的。我分工就是在这儿说的，在这儿想的，在这儿写的啊，这就是这么一个嘛。但是因为我们就是专门来做这些说的、想的、写的，来做这样一个东西，那人家农民把这个他那个东西都搞得很清楚，对，种出的粮食呢成吃的，最后我们搞出的东西都是要么就是假货，要么就是搞不清楚是什么东西的货，劣质货，这当然就是很糟糕的知识分子了。我觉得中国这个东西，和国际的交流呢，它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障碍呢，当然也是语言的问题就是中国这个语言也是个非常特殊的语言，因为我们都是语言使用者我经常琢磨这个中文这个语言，我觉得我就像一个农民要琢磨我这个铁锹，就是说我这个铁锹为什么用起来怎么哪有点不太对劲？对，我当然是，如果我说我对中国第一热爱什么？我当然热爱中国的语言和它的这个诗歌与文学，对，那诗歌当然与文学就是语言表达的一个最精美的一个方式了，但是我对这个中国这个语言有很多的在使用过程当中吧，有很多的这个思考和批判，但是这个东西呢，它不像一个农民，就是说我用这个铁锹，我觉得我琢磨出来它哪儿不合适，我自己可以把它修了，修理了，把它变革了。语言是一个约定俗成的东西，是一个公共物品。那我去把它变了以后呢，我力量很小，我做不到就像我现在我使用"精英"这个词，经常被中国的读者们批判我很喜欢这个词他们不，你理解的也是说精英是优秀的人但是当我讨论政治统治的时候，他就是统治者，他不一定是优秀的人。一个土匪掌了权，他也是精英但这就可以在不同的。像刚才讲的，这每一个词都可以有多种使用法，和它这个上下文有关系。对，而且伊利不是傲慢，但是在美国的政治词汇里，我还专门做过一个节目讲，伊利的很多时候现在是批判的，因为他拥有了更多的资源，然后他相对要承担更多的责任。但是在中国就变成了所谓的贵族，对，贵族又是另一个词了。我想可能也有，至少我自己至少会在2个意义上使用"精英"的词。一词就是讨论政治权利的时候，那么这个就是就是说有名有姓，哪一个学者定义了这个就是掌握权力的人，他们就是精英。对，另外一个就是和大众有类似的理解，就是优秀的人那么这2个词义呢是不能够等量齐观的。不能等量齐观。然后当到西方到美国来学习，首先一个挑战就是英语像我这个在大学3年级以前一堂英语课没上过，到了这里这是一个最大的挑战。但是这个呢，一旦你掌握了另外一种语言呢那我现在主要是使用英语来工作。其实所谓的学术研究基本上都是用英语做出来的。中文写的这些东西，我不敢讲他们就是学术研究，他们只能说是一种我个人基于学术研究的一种公共发言。那2个语言你对比使都在这里边穿梭那你就会反省中文有什么样的这样一个特点。这个当然这些呢都是就是说。我觉得这也是就是我们这个语言，从历史上来讲我们就是一个孤立对和这个西语当然是另外一个体系，但是呢我们也在历史上好像就缺少大的思想家。对，那你概念的东西、思考的东西是要有大的思想家来给你发展的，就像这个日常的语言
好的语言是由文学家来给你不断的发展的。那么中国现在中文日常表达也越来能力越差呢，也是缺少大的作家来给你界定语言。这里边有一个经典的一个典故了，这个英国有一个作家哈代，对，哈代是相当近代的作家了，对，那这个哈代在他的小说里用了一个词，对，这个编辑在开始说这个词没有人这么用过，就是说这个词因此是你这里用的是错误的用法。哈代说，哈代用过，这不就可以了吗？这不是哈代的傲慢，实际上就是说，这个语言这个词汇它有什么含义，它应该如何使用。那么大作家如何使用，这个会对整个语言的发展有非常重要的影响。那我们今天在中国，我们日常的语言，特别是今天了，基本上就是毛泽东共产党用的那些语言，然后在我们生活中，比如说我们中国口语当中，动不动就是说这个东西搞一搞，对，在毛泽东以前，你在中国古典语言里能找到"搞"这个字吗？对，这个"搞"就是毛泽东把它搞起来的，就越来越粗陋，又丑。对，这个粗劣、就是丑陋、油腻。对，油腻就是所谓油腻，就是说你明明用这个非常这个正常的一句话就能表达出来的，对，他绕了半天圈子那当然有人也会批评我说他什么都绕一大片圈子，我自己感觉就是说我绕的这个圈子里面是有层次的当然这是我自己的嘛。那你就说你觉得我没有层次，其实我可能讲了半个小时都是废话，那就是绕圈子，对。那如果你觉得我讲的这半小时里边，你能够体会到，就是说这5分钟讲的实际上是这么一个层次，那5分钟讲的是那么一个层次，那这6个层次必须要连到一起，我必须要讲半个小时，那你就知道我不是在绕圈子，不是在讲废话。那当然这个和人的这个理解力也不一样了这就像那我们这个肉眼看这个外边的这个阳光它就是一片白的但你如果有一个更好的一个透视的工具的话，你会它首先至少是七彩的，对是吧？那说它倒是一团混沌是白的呢，它还是其实含有七彩，那就看你眼光了，这个但是共产党的这个我说的他这个油腻，他这个绕圈子，你把这个共产党的这个习近平的讲话他讲了一大篇，对，你能在里边分析出几个层次来，就是说每一层次都有一个值得讲的 point 习近平讲的还好一点，因为习近平现在是老大，他讲话有一定的自主性，对。那一个共产党官僚，对，在会议上讲一个话，对，他讲半个小时，对，一个 point 没有，全是废话，而且这是故意的，对，是他们因为没话可讲，对，然后真话不说，就我在中国这个当年这个所谓官场的时候，我就说这些人真有本事他能说半个小时都说，对，一个 point 没有，这也是个本事，那就是都在说废话，制造垃圾也是个本事但这个本事有什么用处？就是应付那个共产党的那一套。关键是现在我们回到这个问题，就是中国现在重新在定义世界对中国的理解，就因为你们不懂，我们来教你们怎么懂。所以您回头看这30年，从80年代，当时中国好歹还有一个心理下意识，觉得中国不够发达，要向西方学习，要向海外学习。现在到这个点了，是不是简直就是世界还能研究中国吗？就是他们还有这个动能或者这个可能性研究中国吗？其实说世界看不懂中国，还需要吗？其实说世界看不懂中国我觉得有点不公平。其实看得懂。对，其实当然呢，在当今这样一个非常浮躁喧嚣的世界上，那好的东西往往都沉底，不是有那么多人注意。不光今天如此，过去历来如此。对，这个，比如说文化大革命那个时候，一下好像把西方关于中国政治的研究一下晕头转向了。过去认为就是说，这个毛泽东号令一切，
威望如何的高？为什么一下爆发了文化大革命，这么多的内部斗争都暴露出来了啊？到底是要在干什么？也有各种各样的看不懂。但是当时就有一个加拿大学者，对，他不是一个很受这个广泛追捧的这么一个学者啊，他写了好几本书啊。那你今天回过头来再去看啊，在文化大革命进行过程当中，他就是已经看懂了很多东西啊。那看懂的就是，我是觉得就是说，不讲更早了。那么至少从1949年以来，哪怕中国是如此的封闭，一直到1970年代末不向世界开放，但是呢，整个国际对中国的观察，应该是非常有借鉴意义的。那么倒是中国人自己，能不能看清自己，这倒是一个很大的疑问。对。那么当然，对外界来讲呢，就是说很多能够看清中国的这样一些作品呢，可能得不到追捧，得不到追捧。每一个学者可能都会感觉到说，我的东西没受到应有的重视，那我也会有这种感觉。这个党代会这个书还不说了，这个受到了错误的追捧，错误的追捧就是因为我的研究结果就是说，党代会它实际上就是说，就是个剧场表演，它是一个表演，对，而且是一个基本上不面向公众的一个表演，对，并不是那么值得大家去看这个党代会本身这个东西，要去看党代会背后的东西。但是因为这个书本身写的是党代会，说，至少每逢5年，到中共开党代会的时候，就有一些人来找我谈这个东西。我说这是错误的追捧，就是我的意思是这东西你没那么重要，它的重要是一种象征意义的东西。媒体有惯性，媒体有这个我已经反复的批评的，就是行业里谴责很多了。媒体有很大的一个惯性，这就说到第3个问题。刚才说到语言，说到这个世界无法有一种共通的语言，还有一个问题，媒体很大的惯性是在于，因为也要向公众去讲清楚，但是其实这些年有很大的问题是，媒体中间所谓的中国专家越来越少。几年换一下，很多人没有耐心。现在中国专家非常多，这是因为中国这个题目很时髦。中国专家。对，我前2天还看到谁在讲说，现在很多中国专家都是过去是研究别的东西，现在都是研究中国的了。那么也不会中文。这不是我不会中文，你研究个屁中国呀！这是我跟你说的。你说你看不懂英文的报纸，你给我分析美国政治，你觉得我需要听你说吗？对，是，我觉得就是世界看不懂中国呢，当然政治的因素非常多了，但是中国人自己看得懂自己吗？对，中国人自己理解自己中国在发生什么事情吗？对，我不讲别的学科，政治，中国人对中国政治，中国是一个政治无处不在的社会，中国是一个每一个人的命运都每时每刻被政治干涉决定，这个甚至践踏的这么一个社会。那么，一个中国人，你敢讲你懂得中国政治吗？